好，继续来看到花莲市立幼儿园配合国家防灾日，在21号的上午，除了实施地震避难掩护的演练，也以有趣的互动式的问答，将正确的观念深植在每一个小朋友的心中。而市长魏家彦也全程参与，并且给予小孩子们满分的肯定。好，先把帽子戴起来。21号一早，花莲市立幼儿园配合国家防灾日，特别实施地震防灾演习。随着警报声响起，小朋友们在老师的带领下，迅速完成地震趴下、掩护、稳住的保命三口诀。直到地震稍微停歇，才依循不推、不语、不跑的原则，迅速离开建筑物至空旷地点集合。看到警报的声音，一直玩，一直玩，都没有躲在桌子底下。好，老师呢，又冒着生命危险。为了将正确的防灾观念深植在每位小朋友心中，老师们也以小短句趣味问答，告诉小朋友遇到地震时不要慌张，最好的方式就是就近找掩护，也告诉孩子们平时要准备防灾救难包，以备不时之需。而整场演练，市长魏家彦全程参与，也给出孩子们及老师满分的肯定。今天是我们921号，也是我们国家的防灾日后，那我们今天特地到了幼儿园做一个防灾的一个练习，那尤其是我们在地震来临时，那小朋友要如何应对，那也希望说透过这些演练后，能够让他们深植在心里，那未来遇到状况的时候能够快速的一个反应。市立幼儿园园长李飞林表示，学校会不定期办理各项防灾演习，包含火警、地震等等，来让师生熟悉防灾正确知识。21号也配合全国防灾日，加强办理避震演习，希望借此让师生们加深学习如何防灾避难与自救，建立起基础的防灾素养。记者徐立勤，花莲市报道。